严浩翔、贺峻霖对武艺宋亚轩。啊！松了口气。哇、哦，很滑哎，超滑哎，超滑，超级滑，小心啊，小心！石头剪刀布决定之后，进攻的两位到金字塔顶，来，石头剪刀布，防守的在下面。我先往上。石头剪刀布。好，首先进攻的是黄队，请亚轩和武艺到金字塔顶。哇，好紧张啊！会滚下来吗？请各位注意，哨声一响，立刻就交换了攻守。加油，加油！来，一共是两分钟，所以我们有四次不同的攻守方。好，来，准备。先搞他。挑战。挑战，开始，开始，三十秒。武艺抢到一个，拿到了。小心哥，好，一个想拿走一个。这个，快，没了，哥。哎呀，小屁墩儿。武艺好可怜。武艺好可怜，快拿一个！我的队友呢？拿掉一个！好，快跑！现在攻守交换了，武艺被拿到了两个，小心！拿！快！Yes！快！好，武艺拿到一个。哎呀！直接一个屁墩下来了。好，保护好，保护好，快保护他，保护他，攻守马上交换，快！拿严浩翔，拿严浩翔的，严浩翔就淘汰了。好，攻守交换，攻守交换，快！哇，好好玩这个，你没了。小心，累死我了，对不起老哥，这边好焦灼呀。好，严浩翔拔走了武艺最后一个，现在武艺已经完成了自己的游戏。十，小宋，加油！七，最后了，好，四，三，二，好，时间到，哇！累死了。黄队目前剩一个娃娃，粉队目前剩三个娃娃。好，这是他们的成绩，请休息。来采访一下，来，有什么秘诀可以跟我们分享的吗？哎，好，谢谢您的分享。谢谢您的分享。好，现在有什么心情可以跟我们？谢谢你啊。好，要怎么样可以在这个游戏当中获胜呢？哇，太棒了，谢谢。我觉得武艺可能能输出一些什么，好不好？来，武艺跟我们说说看这个游戏你的心得。就我觉得体重很重要。刚刚不知道哪个弟弟帮我都拖起来了。对不起，厉害！对不起。接下来我们进入到第二轮，第二轮要上场的是李雪琴、吴泽林，要上场了，姐。孟子义和张真源。哦，张。
张真源，张真源。石头剪刀布决定进攻的两位到金字塔顶，你俩吹顶格，来吧。石头剪刀布。好，首先进攻的是粉队，赢的人先从上面开始进攻。好，来，首先30秒是粉队进攻蓝队，准备计时开始。瞄准一个人，瞄准一个人抓。啊，吴泽林拿走一个，抓张哥，或者继续抓子怡姐。我把他先拽住，你搞定他，我把他这三个护的太死了。扯一个，扯一个，哥。哎，还不坏呀、啊？哎，张哥准备反击了，时间要到了。30呢？还没到吗？到吗？还没，还没，还没。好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张真源。小心小心！啊，一次只能扯一个。好。天哪，张哥太猛了。好，张真源扯掉一个。哎，张哥好猛。哎哎，好黄。啊啊！保住，保住。好，就空手交还、哎。好，那个真源的那个还给泽林，是在哨声响之后。加油，哥！哎呦，慢点，慢点，这，这儿，这儿，这儿。哎，我不好意思碰他。哎，我已经被你拿了一个了，不可以拔两个。哎，我被拔了一个，还可以拔，还可以继续，还可以继续拔。我感觉快空手交换了，我先跑了。好，跑。你自己跑了，张哥，哎呀，加油，加油，哇，哇，哦，好，张真源完成了一个，现在泽林只剩一个了，现在张真源向雪琴，等一下，姐，姐，不行，哎。哎，没办法了，姐。6，给我往上跑，往上跑。3，2，1。哇，最后一秒，张真源撕走了一个，漂亮。好，现在张真源还剩两个，子毅还剩一个，雪琴还剩一个，泽林还剩一个，所以呢，蓝队在这一局获胜。最后一轮是杨迪哥。亚轩对战马嘉祺、丁程森，他们好开心抓我，他们爽死了。你就是我的你，快跑，迪哥！来，先石头剪刀布决定攻守。好，来，首先进攻的是蓝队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来来来，亚轩。准备30秒钟，蓝队先进攻，黄队计时开始。亚轩拉手，拉手，手拉手，手拉手，手拉手，去那儿。加油！加油！哦，亚轩要没了，这直接秒杀！亚轩要没了！加油！加油！No！No！ 后面，后面。